你现在在收听的是日本大特搜，周末不聊日本。欢迎收听日本大特搜，我是 Kiss 研究生。今天是2023年10月4号星期六，今天是周末不聊日本。今天的这一集周末不聊日本啊，本来我应该会是在10月21号的那一天出去的齁。不过因为你知道我录完之后呢，这一集节目就出现了电子音干扰，完全无法用连剪接都没有办法。我上一次发生这件事情是有一次跟阿抛录音，而且那一天我一口气录了3集，录完了之后呢，哇，完全没有办法用，我真的是快哭了所以后来只好再找阿抛再来一次。顺便我想就是你知道周末不聊日本的事情，我们就在周末不聊日本解决。大家还记得在周末不聊日本的12回吧，就是在聊李宗盛大哥他的演唱会的那一回那一回呢，其实我那个时候刚好在首尔就是我算是2访首尔嘛，今年第2次去首尔为了 JGC 修行。结果那个时候去的时候呢，早上大家就跟我讲说这篇只有音乐然后没有内容，我就想说把它直接先下掉因为那一天其实是我要从首尔飞回东京的那一天。我想说我先把它下架，然后回到东京来之后呢，我再把它重新上架，因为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结果你知道我回到东京来之后发现那一轨怎么连进去就是真的只有开头音乐，我那时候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我觉得太诡异了。整集剪完的东西那个编辑档完全不见，我真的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真的是傻爆眼。我在想说我该不会那时候在剪接的时候其实在做梦吧，我自己都不知道。我以为我剪完了这一集，但其实我什么都没剪就把它上传上去，我真的是想不透，你知道吗？觉得很痛苦，怎么会是这个状态呢？于是呢我就只好重新再剪了一次所以那一集呢后来到了星期天的时候我才上去。但是我一直到我上一周我在剪接这一集，因为我每一集节目我其实在上标题之前我都会有一个自己的标题，上一集的标题叫做陪伴旅行中的耳朵那这一集呢我在剪的时候我会先复制一开始的音乐出来，然后再开始剪这一集的节目。然后把它复制出来的时候真的很想骂脏话，就是我所有的剪接的片段全部都在那一个 template 档案里面，所以大哥那一集我其实是不用重剪的，只是因为我那个时候我复制出来之后呢，我在剪第12回的时候我没有去剪那个复制出来的新的档案，我没有去剪那种改名过后的档案，我去剪的是原本 template 的那一个档案。然后我最后呢我在输出的时候把改名过后的那一个档案输出，所以就是输出一个什么都没编辑过的东西，然后真正编辑过的其实是被我放到 template 里面去了。我觉得不知道大家听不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听不懂也没关系其实不是那么重要总之我真的觉得超级懊悔，我何必把那一集重新剪2次呢？而且那一集真的是超级虐心就是录的时候已经有一种就是觉得情绪很激动，然后剪的时候还要再激动一次居然还要再重剪第2次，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我想这个应该是老天爷给我的安排吧。总之呢，我首尔那一集电子音，你看我真的是周末不聊日本一直出事我今天在想说我今天要来聊首尔还是来聊曼谷，因为我首尔已经2访了，然后我的曼谷已经3访回来了。有没有发现我周末不聊日本的那个排程其实也是排的蛮多的？我本来只是想要就是很随性的跟大家分享一些旅行的东西，就是跟日本无关的因为我日本就是让它正常的集数下去，我的设计是这样，因为我不想要让周末不聊日本的集数去跟平常日本大特搜主要的主题混在一起的目的，就是我知道有一些人会想要去收集所有的题目来听，所以你就会把日本大特搜每一回都听下来。但是周末不聊日本呢，真的跟日本完全扯不上关系啦。就是我自己觉得我在做周末不聊日本的时候，某种程度是在做粉丝服务，就是我会去多聊一些自己的事情，多聊一些别的事情。那如果说你本身日本大特搜就已经没有听的很多，或者是说你觉得得到日本的资讯很棒，但是跟我没有想要有那么多连结的话，周末直接跳过就好了完全不用去管周末不聊日本的集数。所以我这边的集数是分开来编的，我没有把周末不聊日本的集数跟日本大特搜一起编，我也没有把日本大特搜里面其实有很多样的节目但那些很多样的节目呢，我全部是放在同一个系统里面去编回溯的，因为都跟日本有关，所以我希望大家就是都可以听那你如果说当然你可以挑你喜欢的主题听啦，
不过我自己看后台啦，基本上80%的人是每集都听哦，挑主题听的人蛮少的。那周末不聊日本呢，就是我跟大家说的，我自己的心态比较是有一种算是粉丝服务吗？就是想要跟大家多聊一些跟日本无关的事情，那你喜欢之后再来听。所以你会发现我的周末不聊日本特别的冗长哦。为什么会特别的冗长呢？因为碎碎念的比例非常高。我每一集都是按了录音键就直接开始录，没有脚本，完全什么都没想，就一个题目我就开始讲了，我甚至连小抄都没有哦。那原因就是因为我希望这一集是我用我最放松的心情去聊天，那大家也是用一个可以拿来配一些别的事情。因为你太专心听我的周末不聊日本，我会害羞哦。就这种这么冗长又那么多碎碎念的东西，你居然还是专心听。好的。今天我最后决定还是要来把我的首爾的第一集重新录一次。我先给大家一个小的 heads up， 我记得我那一集就是聊了20分钟之后，人都还没到首尔，因为我还没进首尔之前发生了太多故事，实在是太有趣了，我就一个一个跟大家分享。好的，我们今天的首尔要不要进中场音乐呢？所以这趟旅行呢，我是从成田飞仁川哦。我这一张票呢，最后是用 UA， 就是联合航空的里程开Sienna， 就是韩亚航的机票。它是一张单程的机票，我有点忘记是多少了，好像是9000麦之类的吧吼。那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呢，我 JGC 修行全程都是日航嘛，但是这一段是我要自己补一段从东京到首尔去出发的票，我实在是很不想花钱啊。然后我最后我就想说，那就来试试不同的东西。刚刚好这一班 Asiana 的飞机它是用 A380 飞的，我从来没有飞过 A380， 所以我就很兴奋，我就决定要来试这一个。那我自从上一次呢，我飞了羽田金浦之后呢，我觉得我有被宠坏，因为我觉得羽田机场对我来讲超级方便，金浦机场在韩国其实也是方便到不行啊，偏偏我这一次订不到这样的一段票，我就只好订了从成田到仁川的这一段飞机票。然后我也因为这样的原因订了一间我自己觉得非常厉害的饭店。我觉得这一集可能还没有办法讲到就结束了，所以那间饭店可能 maybe 下个礼拜你才会听到。好，我就来聊一下我这一趟的旅程，我觉得十分的有意思。我从新宿这边坐哪里大 Express 成田特快到成田机场，这应该是我今年第2次去成田机场。上一次去是关岛的旅行因为呢 UA 的关岛从东京就只有成田发关岛啦，所以没有办法无论如何都要去成田机场，所以我就坐这个哪里大 Express 到了成田机场我跟大家分享一个我觉得还蛮惊讶的地方，我上一次居然没有发现，原来现在的哪里大 Express 是会停千叶站的耶。我其实有一点点小惊讶，我脑中你看我多久没有去成田机场了，我脑中的成田特快是东京的下一站就是成田空港，没想到居然中间还有一站叫千叶啊，真的是有点吓死我。好了，也没什么好吓死我，只是我有点惊讶了原来中间现在有多停这一站从新宿上车的车呢，其实会先经过涩谷，然后到品川，然后才会从东京继续下去。如果你是从哪里大 Express 从成田机场过来的时候，你一定要非常注意坐这一班车的时候，你一定要坐对车厢啊，因为它会在东京车站的时候把这车厢拆成2半一半呢会往新宿走，一半会去往大船走。你如果坐错车厢，你真的就是到了一个很遥远的地方去，回不来好，这个是题外话。所以我到了成田机场的时候呢，这是我今年第2次来嘛然后我就办了 check in 托运的行李我没有托运行李，好，跟大家分享这个非常有趣的事。大家还记得我一访首尔的时候，我最后呢买了一瓶化妆水，结果因为它超过100ml我带不回来，所以我就只好在我帮教授去买他的玩具的时候跟他要了一个纸箱。我为了这一次不要发生类似的事情，所以你知道我干了什么事吗？我直接把我 Amazon 寄来的那一个小箱子，因为 Amazon 有时候买东西，如果你买的是小东西的话，他寄来的那个箱子其实蛮小的我就把这个箱子整个拆开来之后放到背包里面，所以我在背包里面其实背了一个纸箱出门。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觉得很荒谬，我记得那时候限动回来的时候发了这张照片，大家都说怎么会有人从背包里面背一个纸箱，我真的就背了，因为我很怕我到了
首尔我没拿到纸箱怎么办呢？然后我如果忽然想要去买一些小东西，但是那些东西是超过100ml我带不回来怎么办呢？不如我就直接背一个纸箱去嘛。所以呢，我到了之后我是没有托运行李的。而且因为我去年就跑了 SFC， 所以说 Asiana 它也是星空联盟的那整个 check-in 的也是非常非常的顺啦。然后又可以优先领行李，然后又有商务舱的贵宾室可以用，我就觉得还不错。我就去稍微逛了一下。那在成田机场呢，有一个非常好的东西，就是它有一个所谓的 Go Check。Go Check 的意思就是，如果你今天你有星空联盟金卡的话，你可以直接走一个专门的入口，从那边进去里面安检这个呢，在羽田机场是没有的。羽田机场它有专门开出一道来让你可以走，但那一道呢其实蛮小的大概只有3个闸口吧，只有给商务舱跟头等舱的人使用。但你知道成田机场毕竟还是大非常多啦，而且呢它分2个航厦嘛，一个航厦是星空联盟，另外一个航厦是寰宇一家，然后天河我有点忘了是混在哪一个里面，然后另外还有一个是廉价航空嘛，所以它有非常大的空间可以做这件事情。所以你只要是星空联盟，你都可以去走这一个叫做 Starfast Line 就是一个快速通关进去的地方。但是呢，我早上的这班飞机其实人也不多啦，就是无法加快多少，反正我就进去里面了我这一次去了2个贵宾室，一个贵宾室呢是 ANA 的贵宾室，另外一个是 UA 联合航空的贵宾室。那因为我搭乘的是 Asiana 那 Asiana 基本上呢它是没有自己的贵宾室的啦，所以就是进去里面，我是因为我拿星盟金卡嘛，所以我拿星盟金卡我可以2个都使用因为2个都是星空联盟的贵宾室。我首先去了 ANA， 因为我自己是还蛮喜欢飞 ANA 的啦。只是你知道我最近飞了那个驾卢就是日本航空去了他的贵宾室之后，我真的觉得 ANA 的贵宾室真的是很弱怎么没有追上日航啊？因为你知道日空的贵宾室呢，我觉得唯一可以给他的优点大大拍手，就是他有那一碗豚骨拉面。坦白说，我觉得那个豚骨拉面呢不难吃，但是你要说它有多好吃呢，也没有。但它就是一个鸡中的味道，因为它已经放那一碗豚骨拉面放非常久了。我每次只要到日本的 ANA 的贵宾室，我都一定会先吃一碗豚骨拉面，所以一吃下去之后就觉得OK。The trip is on 这次的挑战要开始了但是为什么我说去了日航之后对于 ANA 有点小失望？哇，那个日航贵宾室那个不是开玩笑的那个点餐是可以点正餐，而且超多餐让你点，你还用手机点，还有现场点，然后摆盘摆的之漂亮，不愧是这算什么？这算是日本的旗舰航空公司。2家航空公司真的钱花在的地方完全不一样，所以我每次只要2家航空公司交错坐的时候，你就会有一种真的是蛮有趣的，怪不得日本人有人喜欢 ANA， 有人喜欢 JAL。那我当然以我的心态来讲，2个都试试看好，我有点题外话，所以 ANA 呢，我就吃了他的一碗泡面之后，不是泡面啦，他的豚骨拉面之后呢，吃了一下他的咖喱饭，然后在里面晃了一下之后，我就去 UA 那一头那 UA 的贵宾室，我上一次非常草草的进去，草草的出来，因为我完全忘记有一个贵宾室在那里，所以我这一次有多花一点时间留在那里。我非常喜欢联合航空的那一个贵宾室的地方是呢，因为它靠窗的那一个位置真的非常的舒服，而且你可以看到外面那个景色真的是很不错。如果2个硬要选的话，舒适度跟食物我觉得还是 ANA 比较好，但是如果你要坐在那边没有要特别吃东西，想要很悠哉的看飞机的话，我觉得 UA 的位置我还蛮喜欢的。结果接下来就发生了一件插曲。我要上飞机之前呢，我想说不然我就带杯咖啡上飞机好了因为你知道我这张票换的是一个经济舱的票嘛，所以我就想说在飞机上飞机舱好像可能也不怎么样，带杯咖啡上去喝也不错。我就打开我的星巴克的 app， 就点了一杯拿铁于是呢我就从贵宾室出来，就往星巴克的路上去走，然后走到星巴克就在那边等我的拿铁。我就等了大概5分钟，想说怎么还没做好，因为这其实一般都还蛮快的啊。我就问了一下，就是在柜台那边，就是应该说交付饮料的那一个工作人员，我就说不好意思，你可以看一下为什么我这个都还没有出来是不是刚刚已经做好了，只是我人还没到所以错过了。结果你知道他拿起来之后他就跟我说先生不好意思，这个是我们外面的那家店。我说哈没有啦，我没有哈啦，我只敢在内心哈，因为我想说我也太
笨了吧？怎么会这么蠢？我居然是订到别家店的星巴克。然后他又再讲了一下，又说这一个星巴克呢是你要入馆，就是你要入检查之前去的星巴克，现在你已经去不了了。然后说好吧，就上飞机吧。我就跟他说阿里亚多ございますわかりました。すみませんね、阿里亚多ございます。反正我就离开了齁。我就往后走，离开的时候一转身，我的正后方有一个星巴克的店员就这样子看着我，然后跟我鞠了躬，就说不好意思，就是好像你这边有发生了什么事情，有什么我可以协助你的吗？发生了什么事情吗？我就跟他说就刚刚啦，就是我在想说我在等我的饮料，不过我发现就是这个饮料其实不在里面，然后我可能拿不到这杯饮料了齁。我说不过没关系啦，我就直接去坐飞机，其实就一杯饮料而已。就那一个人啊，那个应该算是主管吧，我不太确定。他就说你给我看一下是哪一家店。我说我拿给他看，他就看了一下之后，他就说哇，这真的是另外一家店。他说没有关系，我等一下打个电话过去，然后跟他讲一下说你在这边拿了饮料了，我这边重新帮你做一杯。你知道我当下有一种算是感动吗？应该是说我其实没有想那么远我没有料到说他会再做一杯饮料给我。当然啦，你会觉得说其实做一杯饮料也没什么大不了的，但是这对我来讲其实是有一点点预期外的齁。而且我觉得这个日本人他让我觉得非常温柔的地方是呢，当我在那边要饮料的时候，然后他说没有的时候，其实我是有点小尴尬的，有点小害羞觉得说天啊，我怎么那么蠢他没有过来跟我多说任何一句话，他也没有在任何其他的客人面前多说任何一句话，他就让我这一个对话非常短的结束。然后他其实是在柜台里面都看在眼里，他默默的走出柜台到了外场去，然后走到我后面，等待我跟前面那一个人讲完话之后回头，他才用很小声的声音然后问我说有什么东西可以帮忙的。跟大家说这真的是太体贴了。我觉得有的时候在日本你会感动，就是为了这种1公分的差距啊，真的是感动。如果我今天我做服务业，我可能我都不会想到要这么做，我可能会在现场就很急忙的说哪一个我重新做给你或者是什么的没有我觉得整套的东西就是一种日本人式的温柔吧，要这么说吗？我跟他说一下，我完全不鼓励大家去吵这件事情，事实上我也没有吵啦，我也没有去想到这件事，我只是觉得说很感动，他愿意多给我这一个。但是如果我下次碰到同样的事情，我其实我也不会去主动说那你就帮我做一杯嘛，反正那一杯怎样，不会我好像脑中从来没有去想过这样子的念头。我只是觉得真的实在是一个很美的故事，所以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总之呢，我当下的心情是我捡到了一杯饮料，我真的是这样的心情因为那杯饮料我已经觉得就丢了就算了，我已经要去登机门了，结果忽然又端了一杯饮料回来。那杯饮料啊，真的是吃到我心坎里啊。你看到现在我在分享的时候，我都觉得还蛮感动的就是怎么会这么感动啊？好，然后我就慢慢的往飞机那边移动。那因为我是新盟金卡的关系，我可以跟着商务舱一起登机。我这一次画位的时候，我有特别去画楼上的位置因为我很久很久没有坐这种大型飞机。我印象中我最后一次坐这种大型飞机应该是国泰航空的747从香港飞台北。因为有一阵子我住在美国的时候，我都会用里程去换头等舱。那头等舱如果说从香港到台北的这一段，其实一整天里面就只有那2-3班747的飞机会用头等舱飞，其他的最多都只有商务舱。所以我那个时候我还会特地在香港机场的贵宾室待久一点，就为了要去等那一班接驳的头等舱回来我最后一次坐应该是747国泰的头等舱。然后后来我就没有再坐过2楼的位置。然后我再更上一次呢，其实应该又是更久以前有一次坐华航来东京的时候，然后呢因为我的那个娱乐设备整个完全坏掉，我就说不好意思，有没有别的位置可以让我换因为就你知道其实也3个小时嘛，有电影看多好。他跟我讲说全部都满位了，但是没有关系，我带你到楼上去坐。就上去之后给我坐一个商务舱，那个时候也是我很感动那个应该算是747的年代，但 A380 我真的是第一次坐，所以我就想说2楼的位置去试试看好了，因为觉得还蛮特别的我在等待上飞机的时候，因为商务舱上的时候我就可以上我走到那个登机门的时候，我有点惊讶原来 A380 的登机门是有3个，楼下有前面一个后面一个，然后楼上另外还有一个登机门。
你走进去的时候会往上走，然后就绕过去，直接到楼上进去，真的是太新奇了。我有点像乡巴佬，你知道吗？我居然到现在还没有坐过 A380。我还记得 A380 那时候最红的时候，我一直很想去坐，但是那个时候真的太忙了，没有办法这样飞哦。应该说我那时候已经飞非常多了，但是我没有办法为了 A380 特地去绕一个路，否则我其实那时候很想要去搭 A380 的那个 Emirates 或者是卡达，但反正我那时候就一直都没有机会去坐哦。所以我第一次坐的时候还蛮兴奋的，虽然是经济舱。我上去的时候，整个2楼就只有我一个人上去，因为大部分那时候还在登机商务舱嘛，所以我上去那个经济舱的空间的时候，哇哦，很大我第一次看到经济舱的空间这么的宽敞，而且我还看到后面有一个楼梯可以走下去，哇！我第一次在飞机上面看到楼梯，我就跑去照了一张相，我觉得实在太好玩了，原来飞机上面是有楼梯的齁。然后呢，我就坐下来齁。我通常我选位是这样，除非我已经决定好我要坐靠窗的位置，比方说商务舱我通常会选择坐靠窗的位置，否则我大部分的状况我都会选择走道的位置，因为呢我不是很想要有一种被关起来的感觉。那经济舱的走道位置我通常会选中间的走道，原因是因为假设今天是333的座位的话，我选中间的左道，假设另外一边刚好是2个人，那正中央的位置要去上厕所的时候就不会吵到我，他会直接去吵他的朋友齁。那当然这班飞机中间是有4个位置，所以中间当然有可能如果没坐满的话就没有人齁，但最后其实是坐满的，因为中间那2个人是彼此不认识的，真的是满到不行。我跟大家讲我坐下来的心得就是好宽啊，你知道这一班 A380 的飞机它其实脚还有一个垫脚的你是可以把它拉起来然后脚踩在上面的好宽，而且你知道椅距宽就算了，椅子跟椅子之间也是宽的。我自己的身高大概因为我是差不多180公分左右，其实多一点点啦，大概180公分的情况之下呢，我会觉得说其实有的时候飞机真的是蛮挤的，有时候廉价航空你会觉得脚就膝盖卡在那边有点放不太下去，要这边一直瞧才有办法把膝盖踩到地板上，但是位置真的是宽到不行，不但你可以踩到地板上，而且你还可以拉出一个地方让你踩脚，然后左右的椅距我觉得也蛮宽的，上下的那个空间也蛮宽的。然后我还看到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是靠窗的位置居然旁边还有一个置物柜我觉得这个真的是 so sweet 因为如果你坐靠窗然后你又想要放一些东西的话，你就会觉得很尴尬，因为你要把它放在脚底下，要不然你要放在上面的置物柜，但是你如果放在上面的置物柜你要拿，你就必须要跟人家说借过然后出去再上去拿所以你知道我那时候觉得哇，这个真的实在是太 sweet 了，你居然可以是在窗边有一个置物柜，我整个对于 A380 大加分啊，我觉得真的是实在是太棒了，我怎么会第一次坐 A380， 以后只要有机会坐380我一定要去坐。而且这个经济舱我觉得因为它整个感觉已经有点像豪金舱了，是舒服的，因为我在那边坐6个小时我觉得我是忍得下来的。应该说我以前开始写里程就是因为我那时候住在美国，我第一次从美国回家坐经济舱我就痛苦到不行，16个小时我都睡不着觉，然后又坐的整个腰酸背痛非常痛苦，之后我就很不想回家我才开始研究里程，决定要让自己以后从美国回台湾都要躺着回去，我真的是那个时候是因为这个原因。但是这个 A380 的经济舱要我飞美国我觉得可能还是有一点点痛苦，但是如果是飞这种6个小时7个小时的或许我觉得算是可以的你看 ANA 它现在用 A380 飞夏威夷大概是9个多小时，或许那一个经济舱会是一个我可以忍耐的程度也不一定自己说好啦，大概是这个样子。然后这个飞机中间有一个飞机餐是由韩亚航就是 Asiana 它所提供的飞机餐，这飞机餐非常的简单它丢了一个盒子，然后里面有一个鸡肉饭，另外一个盒子里面有一些饮料啦，然后小点心，然后跟餐具。我真的觉得那个鸡肉饭很好吃我居然在称赞飞机餐我觉得真的很好吃我没有预期到我会吃到那么好吃的东西。这种短期的飞机餐呢，有的时候你一闻会闻到那种蒸便当的那种味道非常重，又或者是里面的那种调味那个饭啊跟那个整个都糊在一起基本上我觉得非常好吃的比例不高。我很多时候坐经济舱我都会去选择订水果餐，因为我会在飞机之前就把它吃饱，然后坐飞机想说就吃个水果吧那这一次我没有想到做这件事情，但是我就吃了这个飞机餐，哇我觉得意外的好吃意外的好吃，我真的是还蛮喜欢的
真的是一个让我非常满意的一趟旅行啊。虽然说我都在玩里程、玩商务舱跟头等舱比较多，但是这个经济舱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可以，最起码跟我前面那一次飞首尔的 ANA 的经济舱比起来，那个 ANA 的经济舱我反而觉得一点点记忆点都没有。但是这一个韩亚航它的 A380 这个不但是食物或座位，我觉得对我来讲都算是印象非常深刻。好，这班飞机后来抵达了仁川机场，我已经讲了20几分钟了，要卡在这里吗？你看是不是我还没有到首尔我就一集就快讲完了齁。好，我决定再多讲一件事情，就是我到了仁川机场之后，我去办了这个 SES 齁，非常鼓励大家去办，虽然我也不知道办了可以怎样，因为我办了之后我还没有入境过齁。据说就是你如果办了之后呢，你之后只要入境首尔，你就不需要跟大部分的外国人一起排队，你可以直接走自动过护照的快速通关，但是我还没有走过，但我已经听过非常多次了，所以我那个时候我就去办了齁。你知道我出来的时候还想说我现在在哪一个航厦，我还傻傻的跑去问了旁边的人说我现在在第几航厦，他说第一航厦。于是我就到楼上齁，因为我查了一下第一航厦在 H 的柜台的最后面那个地方，我就进去办了齁。非常小的一个房间，我一开始还走错，他看到我要办 SES， 他就说另外一个房间。我真的觉得超逗趣的。我走进去的时候呢，因为你知道日本人的那种严谨感跟韩国人的那种生活的随性感其实不太一样的哦。就有一个大姐就在那边负责办这一个 SES， 然后我进去的时候，她可能还在处理别的东西，她就看到我头就抬起来，她就说过来，然后她就放下她的手机，然后就护照给我，然后就说你去后面坐，我就走到后面去坐。那时候要坐在这嘛，没有，他说你到后面啊，你到后面把那个行李放着，然后过来坐。他其实都讲英文，但是都是那种非常简短的英文，他没有在 care 你有没有听懂的。Baggage, sofa, put there， 就这样，然后 come back, sit here， 这样就是非常简洁的英文。然后我就过去办，他就这样子看着我，然后就拿着那个护照那边办，然后就打完字之后，他就说好了。他说好了，我说我不用填表格干嘛？他说没有啊，好了。你知道全程只有3分钟就办完了，因为真的只有3分钟。我觉得大家如果去首尔就去办吧，3分钟你就可以办完的事情。而且我觉得入境就办，因为你出境的时候，应该说因为他的那个办公室不是随时都开着，太早太晚都没开，所以你入境的时候如果有开你就去办，你到时候出境的时候你就不用管那么多了，你就直接出境了而且只要3分钟，因为也完全没有人排队。好，所以我就在这一次呢办了 SES， 因为我今年还要再去首尔2次，哇，真的是。但是你知道我觉得好的事情是我真的觉得首尔意外的好玩啊。应该说呢我以前对于首尔的印象呢就是很多人去买东西啊吃东西啊然后逛逛景点啊，然后我脑中的印象就是好像都是女生去比较多但我这次我发现其实首尔非常非常适合独旅，非常适合一个人去。我觉得整个交通系统什么都非常棒，而且走在路上也很新鲜，公共艺术也很多好，所以我就要准备离开机场，要去我订的这一个，我真的没有想到真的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机场饭店好，我们这集就聊到这里，这是我的二访首尔，最起码我有到首尔没有在飞机上就结束这一集。我们下礼拜继续跟大家来聊我这次二访首尔接下来去住的这一间饭店。那我们就下周一日本大特搜见，拜拜。